我说错什么了吗？啊，这什么情况啊？要么世纪大和解，要么世纪大爆炸。啊？他俩有事儿？这没听说呀。涛涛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不用这样吧？那应该怎么样啊？你是因为现在地位不可撼动了，所以敢这么冒险了吗？边城，别过度自信，别轻易挑衅，更别把我逼急了，好吗？我去办一下周元。我去拿药去。行，那我去看看。嗯。你是一个父亲，边城，你要是个男人，就要负起责来，你别让我瞧不起你。陶然这么多年一个人带孩子，为了你的事业做出多大牺牲，你知道吗？那孩子从小不知道自己爸是谁，他有多可怜，你知道吗？你好好考虑考虑吧。那剧本您要是没看，就先别看了。这个事儿要是解决不了，那戏我也不拍了。